果冻姐姐，你是不是这样子变的？对，其实因为我当初的真的是钱金额有限嘛，所以我就是还是想说要用最少的钱，但可以住最大的空间。那就评估之后就发现，这种可以挑高的房子啊，算是可以符合我的需求，就夹层，所以那时候都买4.2，挑高4.2公尺，至少要4.2，因为如果你是3.6米的话，它挑高它站不住，它其实我觉得那个保值性也没有这么好，所以我都至少要4.2米以上。4.2米上去是还有一点，还是可以站住？不用，它其实都有210公分左右，哦、就可以站上下差不多。对，但是你做了那个夹层以后，做了那个地板以后，还会到210吗？差不多啊，因为190公分的来我们家都可以站着。可是大群一般我们在买房子的时候啊，会碰到这个3.6米啊、4.2米跟4.5米的一个房子，甚至有一些的话会到6米哈。嗯，那我们在看那个房价的时候呢，应该要怎么样计算哈？就是跟一般的哈，现在一般的话呢，大概做到2.8米或者是3米这样子了哈。那3.6米的房子，它房价跟4.2米的房价跟4.5米的房价的话，怎么样换算？我先跟观众朋友说，对不起，以后中华民国拿不到这种建造了。真的哦，大概4-5年前就已经确定，就现在你申请3.6米，除非你是商业区了哈。所以一般住宅的部分，你大概到3.4米的高度，建管处就会问你，你为什么要做那么高？对，但3.4米以上，大概你就大概拿不到建造，所以这件事情叫做绝版。嗯，以后没有了。哇，那如果你说绝版的是哪一个？是全部都没有吗？3.6米也没有吗？第一个是，除非你是商业区，对，而且你的低楼层是店面，它让你挑高。如果你是住宅区，第一件事情3.4米以上，你也不用送件了，就直接给你打叉了啊！真的？对，就你那，除非说你先告诉我说，像比如我们的摄影棚，这是特殊的大楼，它商业区嘛，对，所以我比如棚要高一点嘛，是。那你在申请建造的时候，你可以说，哎，我因为要架灯，我有这些管线的考虑，所以我要高一点。这个是特殊设计。你一般家里头的话，大概3.4米以上的建造，大概都不会核发给你了。真的啊？所以果冻那一间不要卖了啦。哎，那这样子就没有了，以后没有了，不要卖啊。嘉欣是不是这样子不要卖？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如果一般的房子的话，它的一个价格哈，到底应该怎么样计算？我们这样说好了，就是说其实它那个算法跟就是说在，因为刚刚大群哥有讲说，确实因为可能一些法令的限制来说的话，它会有一些价格的一个算法不一样。我刚入行十几年前的时候，我的就是师傅告诉我说，就是夹层的部分你就是用1/3去算，就跟露台的算法一样。对，就是早期的时候是这样子。那当然后来来说的话，因为每个区域不一样，比如说你台北市的夹层跟林口的夹层，你总不能够这样算嘛，所以其实后来有一些调整。那当然的话，就坊间有一个说法啦，就是说比较大家可能简单的来说的话，就是3.6米大概就是房价乘1.1，那如果说是你因为你的那个夹层越高，那你其实可以使用空间越大，所以其实最高的话，像6米来说，我自己有看过6米的房子，六米的房子其实大概就是六米很棒，它就是有大厅才会六米，根本就是做2层楼了，对，它就是楼中楼的一个概念。然后我那个朋友他是在那个就是麦帅旁边的一栋大楼，然后他其实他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规格，几乎是2层楼，非常舒服哦。那当然像那样子案子来说的话，它最高就可以到1.3倍左右。那当然如果说是以这样子的一个夹层的一个产品来说的话，像刚刚大群哥有提到，因为台北市府它现在有规定，就是2015年9月份之后取得执照的，你都要3个月之内要有那个建筑师开立证明，说里面没有违建。但是拜托，你这种夹层、这种挑高的房子，你怎么可能里面不去做一个夹层？对呀、啊，可不可能浪费空间？对，所以其实，在这种状态之下的话，这些所谓的一些夹层屋，它如果说是这些所谓2015年9月之后取得执照的人，那他可能未来来说的话，在转售上面确实会比较麻烦一些些。所以我们现在如果在计算的话，通常都是一个社区的一个价格，可能比如说我同样是这个社区，也许是20平的话，那当然这间有夹层，它的一个总价就会比旁边没有夹层的大概多1层左右，是用总价的概念去做调整。所以你建议那个，因为他那个果冻姐姐，她还有另外这一间还没有卖掉，4.2米的房子，你建议她是要先放着，还是说可以卖掉？其实反正现在就年底要选了嘛，对，年底要选，所以房价会不错，对对对，可以考虑一下。那有些事情其实先等一下再说了。他如果真的怕那个点也很好租啦，所以他现在其实是有点那个啦，有点担心啦哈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他又买一间了，他又买一间了，这间套牢了。内湖五期这个才是大手笔哈，内湖五期呢买了一个呢。
48坪的、哦，总价是3000万。然后前一个房子的话，它是没有卖掉的、哦，对，没卖掉的，所以它是小富婆、哦，很厉害、哦。对，而且这个地方内湖五期之前不是说什么产培一条街那边附近吗？是吗？是在那里吗？新富街，新富街那边吗？在那附近嘛？你不要吓他了，好不好？但是这个地方真的是很厉害啦！从当初这样小换大，然后从这个忠孝新生那附近又换到了内湖，这地方当初怎么想要买这里？嗯，因为就是它其实距离我去录影的地方电视台什么，我几乎走路都可以到，嗯、所以我就觉得住在那边很好，而且就是等于是它。我出来然后再开车回家之后，我就等于是直接上楼了，然后就有回到家的感觉，就很舒服，立刻就可以放松，不用再开车跑到而且你其他地方，有时候你要走楼梯的房子就是住久了之后，比如说原来你要到房间你要走楼梯，然后你就会住一住就会觉得啊，还是住回平面的好像比较好，就是人都是这样的，就像踩在地板上，就是你短发的时候想要长发，长发想短发是一样的，对，就是所以现在就是等于是有一点就是想要住回平面的感觉，对，然后又比较大，因为我现在。就是家里的那个人口很多，有5只猫跟1只狗，我就觉得让他们这样子跑来跑去，哇，对。所以你那个是买来给那个猫住的，是不是？大家看一下，对，住的也很舒服啦，对，就是比较大，只是。哎、欸，可是你那时候不是一直想要搬到大安区吗？怎么后来选择是在内湖这个地方？除了工作原因、工作因素之外的话，因为以价钱来说，就是大安区或者是那个信义区的话，他们还是。比较小坪数的，嗯，对，以我现在的就是可以负担的话，嗯，对，但那还是未来的梦想啦，哈。内湖真的是，如果是我觉得当艺人住内湖，好像还蛮适合的。是是，对，因为内湖那个五期那个地方很多艺人住在那边，对，所以很多人其实想要跟艺人当邻居，对不对？其实有些人就想说，哎，我也想要住到内湖去。其实我觉得也不是说一定要跟艺人当邻居，而是因为刚好有艺人的朋友。就刚好群聚在一起了，对，就拖着他去买那里。但是真的会有人有人介绍你去吗？对啊，有人介绍我，然后所以其实那附近住了真的很多艺人，然后同一个社区里面也是蛮多艺人的。不过真的有追星族会真的因为这样买进内湖区哦，只是说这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啦，因为内湖五期从化区这里啊，这个地方呢有很多哦这个工业宅啦，或者是这个住商混合的房子，那买这些房子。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啊？内湖其实这个地方其实是很漂亮，它的区域很完整，但是我觉得当时都市计划不知道怎么做的。我们先看第一张哦，嗯，那个红点的地方，嗯，往北呢，往东的部分它就工业区，往西的部分就是住宅区。这一边是工业区，工业区，然后这边这一边是对住宅区这边就连到 Costco 啊那些地方哦。然后呢，往北的部分它又没有接到内湖的科技园区，所以这边是一个很莫名其妙的工业区。它当时都市计划编定是这样子，所以它有什么住商混合。所以我们看到中间这张图，你就看到，其实在这个往东的部分就有很多所谓的工业住宅啦。嗯，就这个地方，简称为工业住宅啦。这边有一个那个深恒昌的免税店啦。对，就是在后面一点。对，所以。那个地方其实生活机能或交通，其实它应该是一个逻辑的，但是怎么会突然这边有工业区，那边有住宅区？对，哦，那重点是差在哪里？价钱一样，嗯，价钱一样。以前先推案的是工业宅哦，就喊到60-70咯，嗯，那你住宅高一点喊到70-80，景气好的时候大家都一样，那你到底有什么差别？哎，你违法，违法怎么价钱会一样呢？奇怪，因为政府也没能力去查你。你们那个，我们就看到这最右边这一张图，你就很明显的看到，左边黄色的部分就是住宅区了，嗯嗯，然后呢，黄色这边，对，咖啡色的部分就是工业区了，嗯，就是右边哈，这个基地的右侧对不对？那个工业区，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也是一样，政府的问题就像我们之前谈工业住宅的逻辑是一样，如果你明明知道它是工业区，难道它在申请建造的时候，它的平面图会一样吗？那当然不会一样嘛。那你怎么会发照呢？你怎么会发建造呢？发建造，人家合法的申请，发完建造盖出来工业住宅，你说我违法？嗯，那政府都没事，就对。那如果我买的话呢？这几种不一样的房子，我有什么特别要去做？政府现在就是有这个问题，就是你买了工业住宅，可不可以很违法？但是会不会罚你？会。哦，然后那个就像大直嘛，大直不是商业用地盖住宅嘛？对。会罚你？会。那问题是，
在某些部分他也考虑到选票，所以他到底敢不敢罚你？所以我证件都买到了，那所以这个又有点为难。事实上，这件事情，台北市的工业住宅，其实内湖本来就是大宗啊，很早以前就有台北市很多工业住宅，我们之前谈过。那问题有没有让他就地合法，很为难嘛。可是，那时候其实工业，那个工业宅啊，或者是工商混合宅的话，都把它当作是豪宅在卖耶。是，我有听老师讲，他的样品屋哦，有时候在卖房子行销，根本看不出来。我跟你讲，他会这样怎么讲呢？你要一般事务所。他一般事务所呢，他就把它做成现在样品屋，对不对？样品屋有沙发、有床、有什么的，然后床上面写一个室内设计公司展示用品。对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我开的是室内设计事务所，然后那个床是给你开室内设计展示用品。拜托一下，你卖的人你也很清楚，你下面看到那行字叫做乙种工业区，你也知道是工业区。然后呢，床上摆一个那个室内设计展示用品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消费者，你有那么笨吗？你有真的那么无辜吗？你有这么天真吗？当然少来一套，少来一套。但是问题是，真正要罚你说，哎呀，我都不知道建商坏人，那建商会罚什么呢？广告不实，广告不实罚多少钱？500万，房子案子卖多少钱？赚5亿。500万拿去吃药，所以这个事情就是变成是一个乱七八糟的结构，可不可以买？其实上环境好，没什么不能买，对不对？那你说房价部分，也许有一些压力，那重点是银行贷款 O 不 OK？ 只要银行贷款 OK， 也 OK 啊。是，因为以前对于工业宅的贷款成数比较低，那你说啊，以前的工业区环境嘈杂，这旁边都是公园绿地，哪来的环境嘈杂？是，也没件事，所以我觉得。既然政府一直没有明确的表态，那如果你真的觉得房价好，住得舒服，各方面，我觉得 OK 啊。哎，这个以后有没有机会可能会把它就地合法，然后直接把那个土地的地目把它做变更啊？之前新北市有这样的案例吗？因为这里哦，对，那个他们就是要捐地回馈了，捐地或捐钱吧，对，对。那台北市呢？台北市有没有这样子？对啊，因为我们看到的是新北市，因为台北市包括刚刚大贤提到，其实这个地方内湖还包括大直北湾段也是一样，他们目前大直北湾段那边现在比这边跟差不多严重啊，就是那边有1700多户是违规使用，那台北市是用都市计划法把它罚，是可以罚6到30万，就是连续罚，但是看起来好像有一股酝酿出来哈。他柯P说要解决这个问题，说干脆以后你们啊，看我要计算一坪多少，然后把这个土地使用分区变更，对，就是变更。那但是它一般是娱乐区跟所谓的商业区，它用住宅使用。可是你如果最后要把它变更住宅，你地目要变更，你土地使用分区要变更啊。那你们就每个人跟住户讲，我们算算大概缴多少，跟政府来谈判。我这个地方就是要把它改成。